初咳伤肺，久咳伤肾，咳嗽老不好。大家试试我输的这个小方子，这2天门诊好几个都是一咳嗽就胸痛的，他觉得胸闷憋气，气喘吁吁，腰肌酸软，这种情况呢要注意了，有可能是肺肾两虚了。给大家介绍一个止咳的治疗肺肾两虚的小方子，大家点一个小红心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我们准备杏仁3克，桃仁12克，再加点蜂蜜一起煮水喝。桃仁呢可以润肺平喘，核桃仁呢可以补益我们的肺和肾。如果咳嗽严重的话，当然了，你还是到医院去看。